罗志祥和大陆网红周扬青交往两年多，感情稳定，小两口也越爱越大方。不过周扬青因男友关系一举一动备受瞩目，常分享美妆穿搭的她更常惹来网友呛，不知道你素颜长怎样。对此周扬青则霸气曝光素颜照，超近自拍更是让毛孔黑头全现形。周扬青日前霸气晒素颜自拍照，她自招鼻子有毛孔，脸上有痘印，而在周扬青超近距离的自拍中更是连黑头毛孔也都看得一清二楚，而周扬青浓密纤长的睫毛看得出来是接的。他也提到，这真的没办法，我总不能为了给你拍素颜把睫毛都拔了吧。不止毛孔黑头一清二楚，还自招鼻子有鼻毛，脸上有痘印。对于自己大方曝光素颜，周扬青还不忘自嘲，我应该也就发这一次素颜了，因为谁都愿意自己打扮好的漂漂亮亮的样子给大家看，对吧。他大方态度更是获网友狂赞。关注公众号更美，回复更美，你也能美成范冰冰。下载更美 APP， 还送范冰冰同款美肤项目哦。